胖的一个，好可爱哦。嗯，哎呦，圆鼓鼓，被我给捏扁了。今天英格兰输球了，但是我也不是英格兰球迷，所以我们要来吃这个叫什么？叫什么来着44 and X。44 and X。你的视角会主动。都是我的头疼。This is where we had our first skiing trip together. Hola, little ones. Oh, no. We're stuck inside that snow globe we bought there. 现在我们要去一个猫猫咖啡馆，在东村那边。这只猫是好奇宝宝，它是不是很好抓？它的毛很软，你喜欢软的对不对？你就不喜欢我的头发，但它也挺瘦的耶。哦，好像啊，好可爱。嚯，你真舒服呀，兄弟。我们养一只猫吧。要养一只好看。这只不好看吗？这些都挺好看的。 Endless roads to the horizon, past the oasis, it's all behind you. Mirage of agua, the stars above you, the creatures' days too nocturnal. 我们的面包终于上了，这是红菜汤，这是鸡肝的一种酱，抹在面包上。红酒鸡牛肉和土豆泥。 Listen, honey, if I told you about the way that I felt, I wouldn't waste a minute if I had you all to myself. We'd be walking in the moonlight, staying out till sunrise. Baby, you can let your walls come down. We'd be dancing in the corner, sleeping on my shoulder. You can come and have it all with me if you want it, baby. 你头发好捞啊！太慢了，不要给我剪啊！今天给你剪？对啊，那能在阳台剪吗？没什么风。阳台剪呗。那快趁着太阳没落山，快下去，不然黑了，黑了也没法剪了。哇，好长呀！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您现在收看的是程树之理发。不是，是 TBD 梳自己的频道。TBD 梳自己的频道。别动。
待宰的羔羊。我们现在是去宜家的路上，然后从地铁站下来了之后要走一段，然后给你们看看，现在应该是一个比较落后一点的区域，居民区。老家吧。还有灯呢。是啊，还行其实。真的，如果听你的解说的话，我的频道真的变成北美刚哥了。北美刚哥人家说不放了，人家说都有自己的生活呀。是，要不你自己也开一个频道吧？咱俩不是一个风格的。宜家真的太好逛了，又买了这么一堆，要叫 delivery， 明天把这些送回去。坐在这儿等着 Uber 来。明天上午有奥运直播，你要看吗？都可以。有呼噜。买了一个这大缸子，回家可以泡西柚茶。来吃这家豆包火锅，比较清淡。这个飞饼超好吃。So let me be your go-to. I could be the one who gives you everything you want and more. I've been sitting on the sideline, waiting till the time's right. There's something about this moment, feels so pure. So I gotta know if you got it bad like I got it bad for you. If you got it bad like I got it bad for you. If you got it bad like I got it bad. 哇，我这面也太棒了！羊肉烩面，大白菜拌面。羊肉汆面就是白菜跟羊肉，你知道吗？很棒。先直走。啊，在哪个路拐？看着走。Mom showed me that baby you're down for it, down for it. So give me your mom and show me that baby you're down for it, down for it. If you got it bad like I got it. 不行，这得这么使劲。告诉这个刚刚亚当，我们那个杰克亚当跟我问了一句，为什么在第一部里面大卫会同时饰演约翰和小贝？要点餐了，这家叫什么？Momo桑。Momo桑。拉面。哇，我这个看起来好棒啊，有杨梅。你这个有点。我这最棒了，我自选的绿色。是谁说这个好吃的？石头说的。日本餐厅的麻辣抄手和软壳蟹包子，很酷的。点了一个这个蘸面，就是我之前在日本吃过一个特别好吃的，不知道这个味道怎么样。看这个，这是哪个呀 ？Chicken 的那个。听朋友说好吃。
撒点孜然。可以再撒。这个是我们和我妈共同完成的一个1000块拼图，中吗？你说。这也不少，觉得这一下就够了，别的就都不用加了。研究最后看看需要再加。我俩角色互换，我开始做饭，然后他接着帮我装那个柜子，炒个白菜。收下吃，这个白菜已经炒好了，把香菜撒进去。开饭了，有啤酒，你这个巧克力味儿的。北辙南辕。意识第一。满尊啊！加速！加速！为什么那3个人最开始就比别人快啊？这是充钱的那些人。充什么钱？这金子，我操！我他妈充！哎呀这！哎呀，还不错。赢了。よし。哦，还能得到什么东西啊？集齐了几个？7个。7个的。哇，好漂亮！猫猫好可爱啊！很开心的。然后在这配一些解说的，不然人家都不知道你在路上。是。那你来解说一下吧，我们在干什么呀？游戏。我以为就吐沫、刮嘴、口腔黏膜之类的，没想到是出血。然后这个楼感觉是办公楼的样子，抽血的时候不让录。我要点杯 Starbucks 安慰一下受伤的我。
这个 brown sugar oatmeal 就跟 caramel macchiato 味儿差不多，就没有那么甜，淡一点。你看这几个小兔子在看你干活呢。他们能不能帮我干？不太可以。耶，完成了。你就走了，深藏功与名。是啊。有一个 poke bowl， 这 avocado 不是 perfect 的 avocado， 成熟度。对面就是 Urban Outfitters vegan base。啊，我这酸的呀。酸吗？酸啊，习惯，口感也习惯，像咸菜。好点。你接着吃吧，我去逛街了。我戴这种渔夫帽有点奇怪。我觉得这个挺适合avocado的，但是就是得用土了。是得用土，用土多好。土就看不到它的根了。啊？土就看不见它的根了。这你说要不要给美凤买啊？这是什么呀？朝鲜战争的时候，我军将士。那别搞笑，不是，你抢开这个 M 要 oversize 一点了，快点儿！讨厌死！不是你要，这敞不开啊！这我看，这样还可以。你别往里搂了行吗？天！我男朋友在跟我讲，他每张信用卡都有哪些 benefit， 我脑袋好大呀。可能省的这些 cashback 还不止我这死掉的几个脑细胞。你给大家看看那个什么？信用卡那个，这有一个北美信用卡指南网站。让我们一起好资本主义啊！Amazon 下单的毛线和织毯子的针，哎，我针呢？这里头藏住了。巧姑，太土了吧，这名也。报警了。毛线好软。现在大概是这样，是一个包一个包的。这个 pattern 就叫 bubble stitch。刚才太紧张了，一直怕 mess up， 所以就没有录。大概是这样。有一个螺蛳粉，第一次尝试这个柳泉的试试。又另起了一锅，放了一些调料。好多。之前我都是一起煮，从来没有另起一个锅。今天试试，看看有什么不一样。